为了两个土狗能在欧洲自由奔跑，我也是拼了，带着他们跨越了1800多公里，来到了地广人稀、可以自由奔跑的瑞典。一点都不冷，好热。这段旅程还有更多的神奇经历，一起看下去吧。说是为了狗狗，但我却带上了腊肉、干面酱等，因为我吃好了，才能有更多的卡路里照顾狗狗。第一天开车几个小时，在柏林住了1个晚上。第二天开车3个小时，晚上吃2只土狗，狗生中第一次左转6个小时。疯狂是不是？第3天买了狗狗吃的肉和秘鲁木材后，开车4个小时，终于，哇，我们到了！这个房子是不是很好？这个独栋可以住8个人的房子，你猜每晚价格是多少？房子1楼是客厅和厨房，2楼是4个房间，旁边还有烧篝火的地方，价格便宜到不行。视频最后告诉你价格，然后我就开始了细心照顾狗狗的日子。弄错了，重来。住了第1天，贝尔在这样的天气，中午不注意，杀手每2个小时。但我还是坚持天天带着狗狗去徒步。哇，好美，好安静。可以跟着树上不同颜色的绑带，走不同的路线，观察地上的野鹿脚印，研究严肃的野外科学议题，野生动物的事。你猜猜这个是什么动物的屎 ？This is a bit big for a dog, huh? 马怎么来这里呢？这个地方我觉得马不能来了。这是什么事？可能是。我一点都不害怕，只是带着斧头去开路，可斧头好像也不灵。在和大自然的紧密接触下，狗狗也开心，我也开心。但实际上，狗狗也累死，我也累死。当然也要尝试钓鱼，肯定自己不会是空军。结果比空军更惨的是，来了这里钓鱼，结果结冰。昨天没有冰，但是现在结冰。狗狗都看不下去了，但不能白来，把鱼儿也要好了吃掉。灭火也很开心，男人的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给他2条狗，让他在森林里自由玩耍，像这样和这样。一点都不冷，好热。哇，真的好好玩，可惜就是比较肥宅，室内小壁炉没有烟，室外玩火更有烟熏味，烤个玉米，做个汉堡包。旁边的狗狗都长哭了。晒着夕阳，烧着篝火，吃汉堡，好惬意呀！最后也神奇般的亲眼看到了脚印的主人。整个假期我尽量不玩手机，每天做饭、玩火、遛狗和看书，终于远离了不停让我消费的网络广告。我的钱包也没有那么焦虑了。
但快乐的时间总是要结束了，我们要离开这个120欧元一个晚上，8个人住，人均只要100多人民币一个晚上的房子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你们觉得这样的旅行怎么样？评论后弹幕告诉我。